蒜不仅是调味品，还被广泛应用于医疗当中，能够解决多种疾病问题。很多的病原微生物的活性所以它有解毒的作用。那么像对于一些水肿问题的古书当中还有记载，用独头蒜3、4枚捣烂，厚厚的贴敷在肿的患处。精彩内容即将为您展开。学中医，爱中医，用中医，真受益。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名医有话说》，我是节目主持人江山。坐在我身边的是御医传承人杜丁杜主任，您好，杜主任。珊珊老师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杜主任，昨天您讲了开水冲鸡蛋，有滋补的作用，还能够强壮身体。我呢回家就试了一下，冲了一碗鸡蛋水，加了一点小白糖。您别说，这一口甜滋滋的，味道挺鲜美，味道很好，是吧？可以适当的每周喝这么2、3次。尤其像你这种工作性质的，每天说话本身比较多，是不是就特别容易出现口干、咽干这样的问题？是，对吧？有时候呢，播新闻呀，或者说是做节目呀，又顾不上吃饭的，对吧？来，开水冲鸡蛋，就能够又能顶饿，还能够缓解这个口舌咽干的这个情况。这个方法好，简单有效还方便，确实跟您做节目每天都有新收获。这杜主任，我查了一下这个开水冲鸡蛋，北方人很爱喝，像是小朋友感冒了呀，或者说老人补身体呀，可能都会弄一点儿。在北方确实比较受欢迎。我知道北方还有一个传统小吃，一过节就会端上餐桌，我还挺爱吃的，但是不知道您吃过没？这很多呀，小吃，你说的是哪一块呢？为什么这么问您？因为这东西吧稍微有点小众，好多人接受不了。蒜，腊八蒜。腊八蒜那这是当然是吃过的，尤其是在北方，华北、东北地区，对吧？对，可以说是。它好像真的是一种传统小吃，对，像个小菜儿一样哈。确实，我们全家也都爱吃。有的时候作为餐前小菜，或者说吃饺子的时候，没错，哎呀，弄上那么一小碟儿。拌凉菜的时候，对，我奶奶在的时候，其实每年都会腌腊八蒜。你看，其实腊八蒜的制作和食用不仅仅是为了，可以说是满足口腹之欲，这其中也蕴含着我们中国人深厚的文化寓意。是吗？那您讲讲什么文化寓意？一个蒜呢，在古代被认为具有驱邪避疫的功效。《本草纲目》当中就有记载，蒜可以通五脏、达柱窍、去寒湿、避邪恶。那么腌制腊八蒜的习俗背后，其实是对健康、驱邪、去病和美好生活的一个祈愿吧。另外呢，这个蒜和蒜树的那个蒜又是谐音嘛，所以民间就有说腊八蒜、腊八蒜这样的一个说法寓意着呢就是年年都能心里有数年年有余也体现中国人到过年了对于过去做一个回顾，算了吧。然后呢继续展望未来的这么一个传统习俗吧。你看我只知道吃，还不知道有这么美好的寓意。杜主任，您会做腊八蒜吗？这个其实也挺简单，我还真会做。早些年间这个和我母亲呢一起还真腌过腊八蒜这个方法你看，足够量的蒜然后呢还得有醋把皮儿给剥了之后放到这个，最好是一个，现在简单了，有拿罐头瓶子也行，是吧？小坛子里边然后呢放好了，把醋灌满了封起来这个其实真要特别讲究的话呢，这个蒜得挑那个紫皮大蒜醋呢不是陈醋，得是米醋。对，腊八开始腌哪天开封呢？除夕三十儿三十这天打开，这时候就发现这个蒜瓣变得是通体碧绿，你吃呢蒜又没有那么辣了而且呢还再加上有这个醋的那个酸香味融在一块儿，就像你说哎呀吃饺子那是绝配，过年的时候也解腻其实这个腊八蒜不光是咱普通老百姓爱吃，就当年皇宫里面的这些皇上娘娘包括大臣吃的
很多吃食当中都会配腊八蒜，要不然就会觉得说，很多时候说吃什么不吃蒜，香味少一半；吃什么不吃蒜，营养少一半，都是会有这样的一个说法。太是了，绝对是搭配的绝配呀，窦主任。但是宫里也这么吃蒜吗？当然是这样啊，因为大蒜不仅是普通老百姓们的吃食在皇宫当中，大蒜也是重要的调味品甚至被应用于医疗当中。你看，在医案当中，我记得记载的有这么一个事儿，就是乾隆皇帝第2次下江南巡游的时候，然后呢，到了一个地方他呢一看，哎呀，风景不错，说这样吧，靠岸玩会儿，对，转悠转悠。小太监抛锚停船上岸后在这个岸边包括这个小镇上溜达了一圈，但是呢，不慎感染了风寒。再加上呢，毕竟北方人到南方有点水土不服，结果这皇上得了个痢疾，龙体欠安呢，然后呢，宫里随着皇上走的这御医一看，说这皇上这腹泻，那就给开药呗，按传统开了点药，不是很理想，然后呢，小太监呢，因为这时候船还没走靠在这个岸边上，对吧？结果这老街上就有一位小太监听说我们这边有这么一位叫白氏老夫人，老夫人有专治痢疾的祖传秘方。那小太监说：“那我得要来呀，是，对吧？这巴结皇上的好时候不能让别人抢了，可不。然后呢，去了之后就说这方子是给圣上用的。那老夫人一听，那赶紧拿上去了，就献给了乾隆皇帝。皇帝服用之后不出3日，病情痊愈，那自然是叫龙颜大悦。所以呢，后来这个献上来的秘方也被收录到了宫廷医案当中。好，那到底是什么秘方就把这痢疾治好了呀？就是一个大蒜秘方所以后来乾隆皇帝还赐了个名儿叫蒜头红糖汤。什么意思？大蒜红糖熬了个汤。所以这个方子简单有效。一头大蒜然后得先烧古时候直接放的就是柴灶里面的下面煤灰里面放火上直接烧，煨熟了然后呢，再什么呢？就是熬半碗水，拿这个煨熟了的大蒜给它什么呢？就是熬这么小半碗的水，然后放点红糖进去喝下去一天喝上这么2顿，连着喝这么2、3天，就好了那怎么就能有这个作用呢？因为大蒜性味呢是温的，味儿呢又是辛辣的，所以能够行滞气、解毒杀菌。所以对于像腹部冷痛泄泻痢疾等症就是可以说非常绝妙所以大家如果说偶尔有一点说腹泻肚子不舒服不妨可以试试看，咱不一定非得用抗生素然后把肠道的有益菌都给破坏了，不妨就可以试试看这么一个食疗的方法。其实我们在古代的医学文献当中就是还提及到的，你像大蒜呢有除风邪、除风湿、疗疮癣健脾胃等等多种的功效。那大蒜这么有用，平时就多吃点大蒜呗，有好处。医学应用当中，大蒜在我们中国的饮食文化当中是有着非常重要的地位的。是因为大家都用大蒜来调味嘛，对，提升菜肴的口感风味那么说到这儿珊珊，你能都想到就是蒜的都哪些东西呢？蒜很多呀，蒜苔、蒜苗蒜黄这不都能吃吗？就是这都是种大蒜的时候出来的一些衍生品，蒜苔、蒜苗、蒜黄，对它都得有底下这个大蒜，是吧？对。然后我们说这东西其实还有一点这个分歧这蒜苔比较好区分。我们讲这种绿色的、粗杆杆、长长的，然后上面有一个小揪揪，那个叫蒜苔但是有的人就分不清那个蒜苗和蒜黄，长得确实有点像，也不太好区分。其实这个区分是跟它的生长关系生长有关系。所以蒜苔、蒜苗、蒜黄的生长过程呢，其实
可以说是大蒜啊生长过程当中的产物。首先呢，蒜苗啊是大蒜发芽之后呢幼年时期长出的那一部分啊，所以呀，我们小时候啊冬天就会这样的，把大蒜不是一辫子一辫子蒜买回来挂在门口吗？是不是有脱落下来的？哎，一次又吃不了那么多，拿个盘子码齐了，倒上水，开始发了芽，然后呢，出来那个绿绿的，是吧？这种的，这就是蒜苗啊，这是蒜苗。哎，绿色的叶状的，这是蒜苗。那么蒜苗呢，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C， 包括蛋白质、胡萝卜素、核黄素等等的营养成分。哎，这个就特别适合我们中老年朋友来食用啊，甚至还有促进排便、防治便秘和降血脂的作用。所以我们有便秘的朋友、血脂高的朋友，可以经常吃点蒜苗。没错啊，那我们再来说说刚才说这个蒜黄。蒜黄是你看它是黄色的，它不是绿色的，它是利用就是大蒜的这个就是球形的嘛，棱镜嘛，在黑暗条件下不见光避光进行的软化栽培而形成的啊，所以这个呢在我们全国各地都是有种植的，黄色的啊，然后呢香味浓郁、鲜嫩可口，特别的嫩，营养也很丰富啊，尤其是蒜黄炒鸡蛋，是不是啊？深受大众喜爱的开胃健脾的蔬菜，它呢有助于胃酸的分泌、食物的消化，包括行气除胀，比较适于啊解决饮食积滞之症。要说到这儿呢，就特别适合我们小孩子，也就是儿童来食用。所以家里有小朋友的，尤其是爱吃爱积食的，可以适量的让孩子吃点蒜苗来促进消化。对，那我们再来说最后这个蒜苔。蒜苔实际上是大蒜的花茎。就是它要开花了，先抽出一个茎来。所以你看它上面那个就是它要老了，它上面就开花了啊。那么它的味道鲜美，也是我们餐桌上常见的蔬菜。炒肉呀、炒鸡蛋呀，这都非常好吃。营养成分也很高。是含有的主要是膳食纤维包括维生素 A、维生素 C 另外呢，蒜苔当中的大蒜素大蒜新素这一些含硫的化合物呢也很多。那么这些物质呢，能够刺激人体产生干扰素。大家记住，干扰素是一种抗病毒的物质，能够防止病毒的复制和扩张，从而预防和治疗诸如像感冒流感这样的问题同时呢经常的食用能够增强我们人体的免疫能力。所以说蒜苔也是好东西，对，也要常吃。杜主任，那这么说的话，大蒜可以说浑身是宝但是说到大蒜虽有百好，却有一害。所以你知不知道它害了什么？一定要说有害的话，它确实有点刺激性，是对肠胃不好吗？不是其实大蒜虽然有刺激性但是呢，就是只要不过多的生吃或者说吃熟蒜，对肠胃其实是没有什么样的特别影响。那么大蒜有百利而唯有一害，是对眼睛有潜在的危害尤其是已经有眼部疾病的人更得注意。蒜味辛辣，走清窍，所以它通眼睛吃的多了呢，容易造成对眼睛的损伤所以自古就留下来说，大蒜百益而独有害目之说。所以什么东西都是这样，虽然很好，但如果你过量食用，也会导致像眼睛的视力模糊不清甚至是出现一些睑板炎结膜炎这样的一些问题发生。那这么说的话，有眼部疾病的朋友不能吃大蒜是吗？也不是不能吃有眼部问题的朋友切记不要吃生蒜或者像刚才说的蒜苔蒜苗都是一定要吃熟的因为这个熟蒜的辛辣味被蒸发掉了，加热之后挥发了它就失去了刺激性所以呢，包括你像夏天，像我去东北烤串烤大蒜是不是或者说炒菜的时候呢，把蒜炒熟了
这个或者说拌凉菜的时候不是生蒜，而是拿油泼了，这就都可以吃了，叫既营养又健康。好，那么有眼部问题的朋友要记住了，我们少吃生蒜，吃的话吃熟的。对，其实大蒜除了食用价值，刚才我们也提到了它的医用方面，其实也很广泛。大家都熟知的杀菌消毒啊，大蒜能够治疗皮肤病啊，你像有扁平疣的啊，有癣呀、疮啊、斑呀的，我们可以把大蒜呀切开，用那个断面啊，我们可以涂抹这个皮肤的患处，能够消除真菌啊。但是大家有一点要记住，大蒜如果切了片儿，说贴敷患处，时间不能过长啊，5到10分钟即可。如果你贴的时间过长了，容易起水泡。大蒜美味，医用价值又高。那有各种各样皮肤问题的，我们可以用大蒜来试一试这个用外敷的方法。是这样的。另外呢，大蒜的解毒功效非常强因为大蒜当中的肽类、维生素、酶类的活性物质能够抑制很多的病原微生物的活性所以它有解毒的作用。那么像对于一些水肿问题的古书当中还有记载，用独头蒜3、4枚捣烂，厚厚的贴敷在肿的患处，比方腿肿、脚肿那么我们干了以后我们再换，干了以后再换，能够迅速的叫解毒消肿还有呢，切片贴患处的时候，如果我们再加上一个艾灸，这个消肿的效果就会更好。另外呢，如果把大蒜切片或者蒜末直接就是捣成泥，我们给它敷在脚底的涌泉穴，也能够治疗像咳嗽便秘鼻衄就是鼻出血这样的一些问题。当然有一点大家一定要记住的，就是不能贴的时间太长。还有呢，比如有咽喉肿痛的或者鼻炎的我们可以试着把这个大蒜呀，就是不是囫囵个的，你可以就是切半片塞到鼻孔的边缘，你也能够快速的缓解这个打喷嚏流鼻涕这样的症状你看这些其实都是我们大蒜的一些外用的巧妙的方法。是，大蒜有这么多的外用妙法，不知道大家记住没记住的话，我们平时生活当中应该都能够用得到的。对，那么大蒜其实它的作用非常的多尤其还有一个就是我们也可能不会关注到的一个东西，就是大蒜剥了外面的皮儿之后，里边还有一层那个大蒜薄衣。是有，是吧？特别薄的一层膜，特别薄的，有时候撕不好撕就得卷着搓下来的。对，这个大蒜薄衣其实对人体的健康也有很大的帮助。是吗？这个东西我们一般都剥掉扔掉了，它有什么作用呢？这个作用很特别，大家估计想不到。其实大蒜薄衣就大蒜里边的那一层皮儿嘛，往往它的用处虽然不大，但有的时候却有这个非常不一样的特别的功效和作用。特别的功效是什么？这个就得说起来，当年我在医院里边这个所亲自操作的一项这个医疗行为。当时是来了这么一位50多岁的一个女性朋友。这个我记得叫乌兰图雅还是叫什么就是家暴。然后呢，她老公就有一次就是可能因为什么，就是啪给了这么打脸，结果直接打在这儿。打完之后耳朵就开始嗡嗡嗡的响，第2天就什么也听不见了。然后呢，这个来了检查当时我刚好在耳鼻喉科然后呢就是一看，一个是鼓膜这个位置挺严重这个黄绿色的脓因为什么呢？把鼓膜打破了然后呢紧接着就诱发了中耳炎，就是鼓膜已经穿孔了。他这下手太狠了，这家暴真可恨对当时我一看这个情况，我说这怎么办得先消炎，先把这个中耳炎的问题得解决。是，因为大家可能也知道，
中耳炎一旦转成慢性之后，往往可能就很多年都治不好了。所以当时呢，给他也用了一个很简单的，但是也比较特别的方法。是龙胆泻肝丸吗？哎，没错，因为这个方法之前我给大家说过，是吧？是啊，就是用龙胆泻肝丸，但是用的是水丸，不是用的蜜丸啊。然后呢，就是有2粒就够啊。然后呢，拿个卷成个卷，然后呢对着耳孔吹进去。基本上3天左右，基本上就能结痂就能恢复所以呢，我就告诉他，我说3天之后你再来复诊。然后我说，但是呢，3天之后来复诊的时候我说你得带一头大蒜来。这患者估计当时也得懵了。我来看病，你让我带大蒜干嘛呀？你是不是也觉得挺奇怪？对呀，而且带多少大蒜呢？当时这个患者，你说这个还真是带多少大蒜，他就觉得说，大夫问我让带大蒜，所以他也不知道要啥样的。你知道吧？带了2辫子大蒜，一辫子紫皮的，一辫子白皮的，个儿还都挺大，就是怕不对，所以带了很多。其实就是说，当时我也笑了，我说不用，我说其实有一半就够，但是我又怕你不知道怎么弄，所以我说带一头。我说其实有一半就够，剩下你都带回去就行了那我们用大蒜做什么？你看。鼓膜是不是已经穿孔了？对然后呢，是不是已经中耳炎了？对，我们先要解决中耳炎的问题。那么中耳炎好了之后，鼓膜的穿孔，你是不是得让这个鼓膜得恢复上？对不对？那么这个再造鼓膜，如果我们做人造的，做再造鼓膜，一个费用会很高再一个做了人工的再造鼓膜之后，他自己就没有自我的原生的这个鼓膜了对不对本身呢，这个患者呢，他又是农村的，条件不好而且你说她老公本身家暴的人更不想在他身上花什么钱，那真是所以其实我们为什么给他用这么一个简单的办法就是用大蒜薄衣就是大蒜里面那个薄薄的那个透明的那个膜来给它修复耳鼓膜。杜主任，咱不能说长得像您就能就这么用大蒜薄衣修耳鼓膜？我告诉你怎么做挑个头大的其实因为当时我也知道，因为如果要是买独头蒜就更好了，有一头就够了。对那个它整个薄膜大嘛，但是也用不了那么多，就是有一半大的大蒜，然后呢，把它外皮剥开，把里面这个膜轻轻的得揭开。揭开之后呢，得修，不是说就这个膜就行，得修成就是像小拇指甲盖还要小一点的得修成一个几乎是接近于圆形的得能进到耳孔里面去然后呢，我们做一下简单的耳道的清洁消毒然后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算是小手术吧然后呢，戴上耳镜然后呢，一点点往里放，对上之后得要用专门我们用枪镊就贴上，拿着这个鼓膜，这时候就大家不能吹气儿，一吹气儿它就马上就到一块儿去了对，然后拿着就一点点往里送，一点点往里送，一点点送就是这个薄衣特别，就是你送的过程当中不能动，而且稍微你一贴，马上它就变形了，对，就卷上了，不好贴。它又薄又小嘛，肯定是非常不好弄的，还在耳朵这么一个狭小的环境里面。对所以呢，就是这么往里顺着贴，就我贴了3次吧，就是贴一个不行，没贴住再来一重弄，所以呢，这一头算是够了，然后又做一个贴，又没贴住就是不好贴所以呢，就是连续贴了4个，我记得是，然后贴好了，就像能吸住似的，就贴到这个原来的那个鼓膜穿孔的那个就是切记的这个地方那么贴好之后，后续就得需要慢慢的修复了，就是它得。鼓膜自己的鼓膜组织就会沿着这个大蒜薄衣会慢慢的长上来它有个附着的东西，它就能长上来只不过这个期间呢，我就告诉他要有注意事项，比方说这至少1个星期
耳道不能沾水，那就不能洗澡啊。是啊，就是包括洗脸也是，一定记住耳朵这不能进水。哦啊，痒呢也别掏耳朵。哦啊，保持耳道的干燥。哦啊，再一个呢，不能劳累。啊，那么半个月之后再来，再拿耳镜一看，哎，整个光锥已经出来了。哎呦，那就是长上了。没错。哦啊，就是1个月之后呢，就是完全的整个就是新的骨膜附着在这个大蒜薄衣上，就整个长起来了。哎呦，太好了！听力呢也正常。哎呦，您要是不这么跟我说，我都不能相信，因为真的这个事儿太神了。大蒜薄衣，大蒜贴在耳朵里变成了耳骨膜。对，这么一看的话，这大蒜薄衣和那个咱们说要做人工骨膜的话，它基本上是同样的宝贝了，可能比它还要好，因为毕竟长回来是原生的嘛，对吧？没错啊，所以你看看。这个不管是过去还是现在，大蒜是不是好宝贝？当然啦。所以有句老话讲说，大蒜是个宝，常吃身体好。所以呀，我们大家伙平时啊，别觉得它有味儿啊，不妨呀，真的多吃点大蒜。哦，是，其实我们家很爱吃大蒜。像您说，吃串儿不吃蒜，香味少一半；吃肉不吃蒜，香味少一半哈。但杜主任，您家里怎么吃呢？有什么更好的吃的方法吗？给我们介绍一下。吃的方法，我想这就不用我说了啊，我们老百姓的智慧，对吧？什么蒜蓉粉丝蒜蓉系列，蒜蓉茄子了，蒜蓉大虾了，啊，甚至是什么啊蒜香蛋炒饭呀等等的，是不是非常多呀？那真的是，您说的这些，除了蒜香蛋炒饭，我真没吃过，但其他的我都吃过。问一下，您这蒜香蛋炒饭它好吃吗？有一个叫黯然销魂饭，这你听说过？听说过。蒜香蛋炒饭，北方人倒还真的吃的不多。哎，南方却有这样的做法。这个味道啊，真的特别好。哦。啊，可能有人觉得啊，蛋炒饭里面放大蒜，香味浓郁。尤其呢，大蒜和鸡蛋当中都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包括维生素，尤其是 B 群的维生素。有抗衰老、增强免疫力的作用。哦。另外呢，鸡蛋当中有卵磷脂，可以保护肠道黏膜，促进消化酶的分泌自然呢也有助于消化和吸收营养。不但是好吃，对身体还有这么多的益处，那确实得经常吃。所以这个蒜香炒蛋饭是怎么做的呢？做法比蛋炒饭就是多了一点点的工序，所以很简单。食材呢？你看鸡蛋对吧？大蒜米饭，对，准备点香葱。你说我还想放点火腿儿也行，放点虾仁可以也行。那么先是什么呢？先把这个蒜、香葱尽可能切得碎一些。一个是炒制过程当中它要释放油香味。鸡蛋打散，我们锅中倒热油，鸡蛋先炒熟了，盛出来。这个时候记住不是先下米饭。再来点油，把这个蒜末放进去。哎呦，先炒，金黄的。炒到金黄的时候，把米饭往里一放，翻炒。炒到米饭松散了，再把这个葱花往里一放，再炒一炒，把鸡蛋往里一放。太好了，放点盐，放点这个根据自己的口味儿甚至有人还说我想放点这个是酱油炒饭的，我放点老抽也可以，说我想放点蚝油也行，根据您自己的口味儿然后出锅就可以了。哎呀，还挺简单，一学就会，营养价值又高。行，回去我也试一试蒜香蛋炒饭满足一下自己辛苦一天了，吃点好吃的。你完全可以试一试绝对不像你想象的说这得是什么味儿，口感非常好。米饭金黄的，粒粒分明，吃起来因为我们油其实并不多，所以呢也不油腻，关键是蒜香四溢，能够满足我们不同年龄段人群的口味。大蒜的特殊的香味和米饭还有鸡蛋的完美结合，能营造出一种独特的美味体验。哎呦，太好了！今天又跟您学了一道菜，我们也知道了，其实大蒜有非常多的功效，能够解毒、杀菌、消肿。大蒜薄衣，用好了还能够修复耳骨膜，这真是又一次刷新了我们对于中医的认知哈。不知道今天这个蒜香蛋炒饭您学会了没有？杜主任讲到大蒜的吃法和万用的妙法，您如果没记住的话，可以联系我们的工作人员再咨询一下，会有专业人员为您解答。那接下来我们感谢
杜主任的倾情讲解，开启今天的健康到我家。好，我们接下来请进第一位朋友。这位朋友您好。您好。杜老师你好。您好，您好。这个我看着还是很年轻的。您什么情况？您跟我说一说吧。很年轻啊。67了，我是广西的。哦。我是1年前就得了鼻癌。然后在医院里做放化疗手术。出院到第三年，第三年选到肺。然后第3年我在本地的县医院，中医医院里面做那个化疗，先做1年的免疫治疗。免疫治疗啊。然后做化疗，第2年做化疗。化疗我做不做？我不愿做，我宁愿死了就不回家。用中医吧。用中医，我只要之前是在云南的丽江要了1年。又在云南丽江待了1年。现在就是您跟我说了一下，您现在是因为7年前嘛，是发现鼻咽癌，做了一个手术，然后后面做的放化疗，包括您刚才跟我说用了一些中药进行干预，因为化疗有点太痛苦了，受不了，是吧？然后用了一些中药。就是现在除了这个问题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身体状况的情况？比方说呼吸道或者肺或者支气管有没有什么症状？现在前2天去检查的话是原来肺结节。有肺结节啊。肺结节的话呢，原来左肺叶。左肺叶有11毫米的结节。哎呦，这个比较大了啊。然后我吃了一段时间了，大概2个月吧。这个本地的那个蟾蜍粉。然后现在前2天去检查的话，这个肺叶降下来就有5毫米，就是缩小了1半，那还挺好，挺好。现在主要想解决的是哪些问题呢？您现在？我先说这个中毒，是不是？现在因为我吃东西，现在感觉有点噎。有点噎啊。就是梗的，吃东西如果感觉有点梗是吧？不是在喉部，就是在胸部这边了。就是在胸骨后边，感觉是食道有点噎是吗？医生说这里不是食道了，已经到肚里了。可能是胃炎，那是这么说。我知道，我明白。您是担心会不会出现一些，比方说鼻咽癌的转移呀，或者什么情况是吗？不是，我是担心那个淋巴肿大了，压迫那个食道。这个不太会，那就好。这个不太会，是这样的您伸舌头，我看看您的舌苔。您往前一点。对。好，您再往出伸一点。对。好，我知道了。好，好，我看到了是这样的。第一个呢，您现在其实是在一个后期的康复过程当中虽然呢就是可能说我们化疗后面接受不了我们就选择了中药的干预的方式当然呢，中药的干预方式呢，其实您刚才说到的这些药吧，一般我们现在不特别常用尤其比方说像用到马钱子这样的药物
他还是选择的叫以毒攻毒的方案方法，啊，当然这种方案方法的过程呢，对肿瘤细胞是有作用的，但同时呢，也会让人体本身正气亏耗，就是人自己啊，也会感觉就是精神状态呀、体力呀、精力呀，都会呈现一个下降的状态，啊，包括呢消化系统、运动系统功能也会减低，啊，所以我觉得像你这种情况，现在啊，要解决几个事儿，第一个睡眠的事儿，第二个饮食的事儿，啊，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得吃得下去，得能睡得踏实，慢慢的身体的自己的自我恢复的循环代谢功能才能一点点的修复过来，啊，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你这样，你把你现在在用的中药的方剂，你拍张照片发给工作人员，啊，我看一看，啊，然后呢，我倒是建议啊，其实在你现在的这个恢复的过程当中，还是得需要用一些中药，只不过这个中药呢，我们可能不一定每天去熬，啊，我觉得对于你现在这种情况，用生药，就是中药的生粉，你明白这意思吗？就直接吃生药，而不是煎煮之后的啊，因为生药的药力会比较强，啊，但是呢得要做好配伍，所以你把你现在在用的中药发给我们工作人员，我看一看，啊，然后我给你一个就是新的吧，啊，这样的一个中药的调整方案，你可以试一试。一个是呢，其实你7年前出现的问题，现在呢它就是一个修复的过程，啊，不用有太大的顾虑或者心理压力。然后呢，就是重在把睡眠、肠胃，啊，这个调整好，我觉得其他的问题一点一点的都能慢慢的自我修复过来，啊，然后呢，这个归期参您现在在用吗？那个基础方吗？啊，对，基础方现在有在用吗？用啊。啊，那如果是在用的话呢，那其实那个呢，在打基础的过程当中，或者说呢，调整身体的微循环状况上还是比较好的。后面呢，我给你一个新的方案，你不妨可以试试看。但是我得先看看你现在在用的方案、在用的中药是什么样的情况，好不好？就发到这个微信上哦。对的，你拍照片发到这个微信上，然后呢，工作人员就会发给我，我就能看到。我看到之后，我根据情况看如何给你做新的调整，做新的安排方案，好不好？好的。行，这个不要有心理的顾虑和压力。我觉得你这个，就是这个应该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啊。这个只是看后期如何的修复调整就行了。好吗？啊，好的。行，那就这样啊。希望我的方案呢，能对你的这个疾病的恢复啊，这个健康的恢复有帮助。那就这样，再见啦。好的。好，我们祝您早日恢复健康。那如果屏幕前的您存在任何疾病和用药上的难题，欢迎您随时联系场外的健康管家进行咨询。接下来，让我们连线下一位朋友。你好，杜主任。您好，这位朋友。哎呀，杜主任啊，终于跟您通上电话了，真是太激动了。您的节目啊，我是一天不落呀，天天等着看呢。哎呀，这最近啊，讲了很多这个食疗的方法，真的挺好的。哎呀，这让我知道了一些这个食材的作用了吧？你看怎么搭配更营养啊，更合理啊。哎，这样吃起来啊，才能越来越健康。真是看节目啊，天天有收获呀。杜主任。另外，我还是这个归期参的一个受益者了。哦，这也是我们的老朋友了啊。这个其实大家喜欢看节目啊，我觉得挺好啊。主要是希望大家通过这个栏目呢，我们能够有所收获啊，也同时啊，也借此能够啊，不仅仅是收获知识，也能收获健康。既然也是我们的老朋友了，说说您的实际的情况呗。好，那我就跟您说说啊，杜主任，你看我原来啊也是多病缠身呐。哎呦，多亏遇到了您，不然啊现在还得遭罪呢。你看我这个有6、7年的这个糖尿病了。这个血糖啊一直控制的不好。后来这不导致这个并发症就出现了吧？
哎呦，心脏不好了，胃也不好了，睡眠也不好了。你看我年轻的时候啊，是开出租车的。哎呀，那时候也年轻，经常的熬夜，加班加点的干。哎呀，也吃不好，也睡不好，是吧？最后落下这一身的毛病了。哎呀，常年吃药控制，我这都快赶上这个药罐子了。哎，其实您呀，哎呀，怎么说呢？年轻的时候，你这个职业的原因嘛，那个饮食啊、作息肯定是呢没法规律，啊，所以消耗的身体的方面啊就很多，所以这个健康基础肯定会出现问题呀。是啊，是啊。这不，我听您讲，我才知道这身体的基础啊不牢固导致的。对。跟您说啊，没用这个硅基参以前呢，我这个血糖啊总是居高不下。这空腹都是9点多10点吧。平时你看我吃东西也控制呢，也不敢吃太饱，水果啥的都根本就不敢吃。可是这个血糖啊就是下不来，而且成宿的睡不着觉。这个心脏啊总是突突的，1万病啊！你说躺下也不是，坐着也不是，还有就是总是浑身没劲儿，吃啥也没胃口。你要说吃完了吧，还是反酸胀气。哎呦，身上这零件啊没个好的了，哪觉得都是难受的。其实我觉得您这个啊脾虚的情况就是中焦的问题比较严重，气血不足，心血还得不到濡养。而且长期的这种状况呢，心脏功能也会下降，然后心脏泵血的能力再一不足呢，血液就不能充分的供给到各个脏腑器官，然后呢，最明显的就是大脑处于一个缺血缺氧的状态，就影响到你的睡眠了。是啊，杜主任。不过自从我用上这硅基参以后啊，这气血就补上来了。你看喝了有10来天的时候，就感觉啊，明显感觉身上有劲儿了。精神头也足了。白天呢我也能下楼活动活动了。吃饭呢也有胃口了。最重要的就是我能睡觉了，这个解决我大问题了。而且这个心脏突突的也很少发作了吧。哎呀，我都没想到能有这么好的效果。你看看，所以我们气血一旦补充上来之后，身体就会发生一系列的变化。当然这也说明啊，硅基参呢，帮你在逐渐的修复这个健康基础，五脏的功能应该也在慢慢的进行调节修复，所以呢，很多症状都是在一步一步的好转，是吧？对，杜主任，您不知道，我现在这个空腹血糖啊，就是7点多。哎呦，别提多高兴了！现在啊，吃东西也香了，也香了，排便也正常了，好像身上这些零件吧，哎呦，恢复正常运转了吧？你看，就是脾胃功能呢在逐渐的修复，所以消化吸收的功能也在逐渐的提升。所以咱就是最直观的感觉，我吃东西感觉有胃口了，香了，对，然后呢，代谢也能逐渐的正常。我觉得还得有一段时间啊，这个时间还不够，至少吧得有个小半年的时间，我相信您的身体才能越来越好啊。哎呀，我肯定会坚持跟您走下去的。杜主任啊，我都不知道怎么感谢您了。哎呀，是您呐，让我再次获得了健康，让我感觉这生活呀，哎呦，能这么幸福吗？不用那么客气啊，这个只要我们的身体能恢复过来啊，这个听到这个消息，其实我也很开心啊。我希望我们每个人啊，不管用什么样的方案方法，都能尽早的摆脱疾病的困扰啊，都能够有一个好身体啊。哎呀，真是谢谢您啊，杜主任。不过您也要多保重身体啊，不要太累了。我看您整天为我们大家这么累，我们都心疼。你一定要注意身体啊。好，谢谢，我会注意的。那行，那时间有限，我们就先聊这么多，好不好？好，那谢谢你啊，杜主任，再见。不客气，再见。再见。好，我们感谢杜主任的耐心解答。有任何的健康问题，您可以联系栏目组的工作人员进行咨询。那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跟您说再见了，明天的同一时间咱们不见不散，再见。